坚如磐石。中，何秀丽是高官之女，等于说从一出生，她就注定是要过人上人的日子，而且在这个社会上，权力永远是最大的资本，即便收入一般，也有人上赶着巴结。何秀丽的父亲是官，丈夫也是官，只需要享受官职太太的头衔，她就可以优渥地过一辈子。然而何秀丽的一生却是非常可悲的。人都是平等的，可有些人的眼中总是把高低贵贱区分得特别开。就拿何秀丽来说，她就是典型的高姿态女人，在任何人的面前都不曾低下她高贵的头颅。黎志田来找她，也得拿出最卑微的态度来说话。即便这样，何秀丽也是瞧不起她的。原因很简单，黎志田再有钱，那也是个商人，而在古代，商人的地位是非常卑贱的。所以在看到黎志田的时候，还没等人家说明要求，何秀丽就来了一句士农工商，好堵住对方的嘴。这意思很明显，他是高高在上的士，而黎志田是位置最靠后的商，对方是没有资格跟自己提条件的。就好像黎志田见何秀丽一面，都是积了天大的恩德一样。看不起商，何秀丽终究是有资本的，可悲是牵绊一生的她，在黎志田面前却显得极其可悲。何秀丽的父亲是官怎样，丈夫是官又如何？在外人眼里，她只是一个官员的依附者罢了。如果不是投胎投得好，谁会在意她？谁又会捧着她呢？再说了，有一个官员老爸，也未必能给何秀丽换来一个幸福的婚姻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像何秀丽这种官二代，年轻的时候是父亲用来拉关系的棋子，结婚之后又会成为丈夫野心下的傀儡。等于说，在何秀丽的世界中，她是没有亲人和爱情可言的，因为所有人都把她当成了牺牲品。父亲从来都不会在意她过得是否幸福，丈夫更不会搭理她，在外面找情人就是最好的证据。看似高高在上的何秀丽，其实活得连个普通的家庭妇女都不如。对于一般女人来说，她们的日子如果过不下去了，可以用离婚来解脱，但何秀丽不行，她早已经被丈夫和父亲捆绑死了。即便婚姻再不幸福，她也得咬牙忍着，哪怕丈夫把情人的孩子带回家抚养，何秀丽也没有说不的勇气。相反，黎志田的确是商人，但他活得潇洒，即便杀他的人已经布满了整个金江，黎志田依旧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生活，这就是他有钱的资本。相比一下，何秀丽身为士，又比黎志田要体面几分呢。所以说她的一生是非常可悲的。不过也只有这种女人才能做高官的女儿或者妻子，毕竟这容忍力是一般女人没有的。你觉得呢？